热爱生活，关注养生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青。干燥的天气一直是忽热忽冷，很多人引起了肺热、咳嗽。一直咳嗽很容易我们的嗓子不舒服，有时候还会声音嘶哑。今天我教大家一款枇杷叶茶。枇杷叶它具有清肺热、化痰止咳的功效，特别是对于痰湿体质。淡竹叶它具有散热、清心火、除烦的功效，它们两个结合对于肺热咳嗽、咽燥不舒服、声音嘶哑有一定的缓解改善作用。下面我教大家如何来泡这样一款茶饮。今天我们用到的食材有淡竹叶6克、枇杷叶8克。我们把清洗过的食材倒入壶中，加入开水，焖10分钟。10分钟之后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颜色它已经泡出来了。现在我们倒出来品尝一下，它的味道特别的清甜，闭上眼睛就仿佛进了竹林一样。今天我们这款茶饮已经泡好了。由于淡竹叶它属于寒性，有朋友属于体寒或者孕妇尽量不要使用这款茶饮。今天我们这一期视频就到这儿了。想了解更多健康知识，点击关注转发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